自己的炼油厂，每日为你直接提炼至新鲜、至高品质的花生油和粟米油，有自己的炼油厂噃。新鲜的健康的，丝绸乜？位于东区柴湾道111号的高威广场第二期现已全面完工，旺铺有限，欢迎实地参观选购，即买即用。港基国际银行可提供70%按揭，头30位买家仲有9折优待添。生命由水而嚟，人体里面有60%系水，不过呢啲唔系普通嘅水，保抗力碱性健康饮品，适合人体嘅水，唔单止可以解渴。仲能够令你身心舒畅，保抗力。十年文革，四人帮，佢经历无数风浪起跌，但系仍然主宰中国10亿人命运。神舟60载，今晚8:30，明珠台。瑞士宇宙标标准时间，而家系6:30。中国发生跌地盘吊机意外，7死5伤。陈作义话希望新机场可以喺1997年起好。中国保证5年之内统一人民币嘅汇价。新闻嘅详细内容，北角渣华道一个建筑地盘发生严重工业意外，12个工人搭紧地盘嘅吊机嘅时候，连人带机由12楼跌咗落嚟，结果7死5伤。梁就贤而家系喺意外嘅现场啦，交俾你同大家讲下有关于呢件意外嘅经过啦。好啊，唔该袁志伟。咁我喺我背脊嘅咧就系出事嘅煤气公司大楼噶，而喺3楼平台大家见到橙色嘅咧就系出事嘅吊笼，大家都可以睇到吊笼嘅顶部而家系弯晒变晒形噶。咁消防處同埋其他政府部門嘅人員咧，仲喺現場調查緊意外嘅起因。意外發生之後，大批消防人員同埋救護員係立即趕到現場搶救。消防員由吊籠裏邊救出咗傷者之後，立即係同佢哋喺現場進行心外壓同埋人工呼吸。唔好走住，唔好走咧，快二三出嚟，2-3啊，快二三。傷者明顯已經係手腳截斷咗噶，救傷人員做過簡單嘅搶救工作之後，立即將啲傷者送咗去附近2間醫院急救。而負責救援嘅北角區消防隊長湯桂林話：，由於部 lift 係由20樓跌落嚟，完全變曬形，而傷者就互相搭住，令到救援工作變得困難。我哋咧就用呢個爆破工具咧，就將個 lift 籠咧就打開咗。跟住咧就話我哋入去咧就想將啲傷者咧拯救出嚟嘅時候咧，就係發覺咧就佢哋嘅手腳咧就大家互相纏住曬喺度啊，因為個衝力太大啦，變咗嚟講就話佢手腳咧就互相纏住曬喺度。咁就跟住咧有啲人咧部分傷者啲腳咧就攝咗喺個 lift 底同埋個地下之間嘅罅隙嗰度。咁變咗嚟講就係呢度亦都係令到我哋咧就將進行拯救時咧就若干困難喺邊嘅。意外喺下午4點左右發生，一批工人飲完下午茶之後，準備係由3樓平台坐吊籠上20樓開工。部 lift 原本只可以坐8個人，但係就有12、13個人逼咗入去。睇住佢即係上到20樓咧，嗰、那個咔一聲就可能嗰個波瓦啦，可能有啲問題啦，跟住就嘈一聲落嚟啦。跟住你問情況點樣混亂啊嘛？即係覺得好，我覺得佢好快啊！我當時唔敢睇啦，已經喺我阿出邊嚟嘅啦。我走翻埋去，即係揞住個頭咁咯，跟住佢嘣一聲咁，好大聲。啲跌咗落嚟。雖然類似嘅意外咧，只係發生過2次，不過本港嘅勞工團體都認為政府係有需要成立專案小組去調查，同埋防止再有類似嘅意外㗎。我哋覺得即係勞工處應該立即即係進行嗰個調查啦，同埋即係對即係而家使用緊呢啲咁樣嘅升降機嘅地盤咧，就作出一個特別嘅巡查啦。咁同時我哋亦都即係希望勞工處咧就成立一個專責小組專處理呢件事。其實我哋即係睇到咧，因為地盤使用即係呢啲咁樣嘅即係升降機咧，都係外露啦嚇，咁同埋即係個使用嘅即係頻率都會比較密啊嚇，咁所以變咗個損壞應該係即係會比較嚴重。但係個問題就話好多時即係呢啲咁樣嘅
維修啊，同埋即係檢查嘅工作咧，就唔係做得即係話咁頻密嘅。九龍灣在14年前咧，亦即係1979年，亦都發生過類似嘅意外噶。咁當時係造成咗6個人死亡。詳情由羅玉平報導。79年的7月22日，九龍德福花園建築地盤一部吊機載住6個工人在升到12樓的時候突然跌了下來，5個工人當場喪生，一個稍後亦都傷重死亡。事後死因庭裁定死者全部死於意外，而陪審團後來總結意外的成因就是吊機上升的時候吊板和其中一條撐馬互相碰撞，而吊機的托架設計欠妥善，以及製造商計算承受力的推斷有錯誤。死因庭建議勞工處訂立條例去控制地盤吊機的安全，以及重新估計現時的保養制度。無線電視記者羅玉平報導。咁消防處話咧，暫時佢哋係唔排除今次嘅意外起因係由於超載造成，不過佢哋話仲要進一步研究過同埋調查先至可以知道真實嘅起因。咁我喺呢度嘅報導告一段落，交翻俾新聞部嘅陸嘉敏。好，唔該，梁守賢。中國國務院港澳辦一司司長陳在義話：佢希望呢個星期五舉行嘅機場委員會會議開得成功，機場能夠順利喺97年起好。李德成喺北京報導。港澳辦一司司長陳在義下晝會見長春社訪京團嘅時候話：佢希望6月4號復會嘅機場委員會會議能夠開得順利，能夠按照中英兩國政府簽署嘅諒解備忘錄。陳佐義又說，諒解備忘錄規定為了發展香港的繁榮穩定，香港是需要一個現代化的新機場，而新機場的建設就一定要符合成本效益，在財政上不能夠為特區政府帶來負擔。我們對香港的長遠是負有高度的責任的，我希望那個會談能夠開得成功，希望機場能夠早日建成。到1997年6月30號的時候，末代的香港總督能够在香港的新机场坐着飞机回伦敦去。另一方面，长春社六位代表在见完陈佐义之后对记者说，陈佐义在提到一些跨越97年的工程的时候，认为英方是应该增加透明度，将有关的财务安排尽早告诉中方知道。其中一个例子就是跨越97年的污水处理计划。另外，长春社访京团除了跟陈佐义会面之外，明天还会跟中国环保局局长曲格平见面。无线电视记者李德成在北京的报道。港府是以6亿7000万批出机场核心工程之一的三号干线南巴勒海峡大桥的合约给一个法国和入资的财团，批出价是比政府预算低了三成的。中标的财团是7间入围财团的标价最低的，因为财团自行设计工程和是受到世界建造价格下降的影响，建造工程这个月就会展开，预料96年会完成。南巴勒海峽大橋是連接長青隧道東面通去葵涌的高架道路段，連接東涌新市鎮和赤鱲角機場。現在港府已經批出了22項機場核心工程計劃，總值是250億。港督彭定康說，英國外次顧立德昨天所說，如果立法局不接受中英政制談判的結果，英方要和中方再談過的說法，是不表示英國改變了立場。羅玉平報導。港督彭定康在出席青衣廢物處理中心開幕禮時候認為，專責香港事務的英國外次顧立德昨晚向立法局議員表示，立法局不同意中英雙方就選舉安排的談判結果的話，英方是會再和中方商討，並不顯示英方的態度有轉變。彭定康說，立法局否決中英就選舉安排達成的協議只是假設的問題，他又很相信達成了的協議是會被立法局和全香港的市民接受。I think legislators themselves would be aware of the consequences, but I repeat, I very much hope that after these talks, and we've still got some way to go, after these talks pursued patiently and constructively, we'll get a settlement, which will be fully debated in Hong Kong and which will be accepted to Hong Kong. 彭定康又說，談判仍然需要一段時間，而中英雙方達成協議之後，是會有充分的機會給香港市民討論。无线电视记者罗玉平报道。中国对外贸易经济合作部官员说，中国经已向国际贸易总协定和替约国保证用五年时间划一人民币的汇价，方便国际贸易。李德成在北京报道。中国对外贸易经济合作部国际经贸关系司司长龙永图在接受访问的时候说，他上个月底随同中国代表团在日内瓦参加关贸总协定中国工作组会议期间，中国代表团应其他关贸总协定替约国的要求，
作出了一项重要的承诺，就是用五年的时间将目前人民币的官方汇价和调剂汇价划一，以免在国际贸易上面造成不公平和混乱的情况。我们中国还是个发展中国家，我们还有很多实际的困难，所以需要一定的时间，所以这次我们提出了一个五年的时间表，这一点对他们说应该是一个很重大的表示。龙永涛又说，虽然关贸总协定其他缔约国并没有提及废除外汇券的问题，但是他相信随着人民币汇价的划一，外汇券也都会自然受到淘汰。龙永涛又说，中国是希望尽快恢复在关贸总协定缔约国的地位，不过暂时就未定出一个确实的时间表。无线电视记者李德成在北京的报道。而人民幣的匯價昨天開始在市場自由浮動，匯價一早是急速下跌的。本港位經濟分析員就認為，由大陸入口的食品價格會下降，連帶到可以舒緩本港的通脹。陳玉儀報導。經濟分析員鄺文斌說，本港大部分的食品都是由大陸入口，人民幣貶值，糧油食品的價格會下降，同時可以抵消國內通脹令到輸入香港產品價格上升的壓力。他估計日後的本地通脹率會下降。如果中國那方面的入口價能夠比較平穩的時候，對香港的通脹的影響都是挺重要的。咁當然香港整體嘅通脹數字亦都有其他因素要考慮嘅，即係譬如話，好似近期嗰個日元嘅強勁咧。佢估計日後嘅本地通脹率會下降。鄺文斌話：近期嘅國內入口急劇增長，各地對於人民幣嘅需求有增加，黑市兑換價同埋調劑價大幅偏離，所以中國政府喺呢一個時候放寬調劑價，打擊黑市兑換。他預計中國這樣做會打擊國內的投資意欲，以及在國內發行 B 股的公司和內地經營零售業務的公司。今天的人民幣調劑價每100元港幣對128元人民幣，比起平時只可以兌換到大約100元的人民幣有大幅的上升。無線電視記者陳玉儀報導。另一方面，中國經濟繼續快速發展，外商投資的資金大幅增加，今年首季總額有30億美元，比起去年同期增加倍半有多。而國內的零售市場同時是增長迅速，官方預測下半年的增幅是達兩成左右。呂國基報導。中國國家計劃委員會預測今年下半年市場走勢，指出商品銷售增長不會減弱，零售總額增幅達到20%，超過去年全年16.8%的增幅。不過，在各類商品全面旺銷的同時，市場發展不平衡的現象進一步明顯。另外，市場競爭也更加激烈。國家計委的預測分析也指出，目前存在對市場穩定的極不利因素，就是投資增長過猛，集團購買力太過旺盛。另一方面，根據中國對外貿易經濟合作部的數字，今年第一季外商投資金額達到30億美元，創下新紀錄，比去年同期增加167%。對外貿經合作部官員說，下半年外商投資的增長會更大。無線電視記者呂國基報導。陣間翻嚟，我哋會報道柬埔寨的點票結果差不多完成，西哈努克的仔暫時領先。南斯拉夫國會罷免總統，引發反政府示威。懷疑鯊魚咬死人事件之後，少了人去西貢游水。利賓納果子再次推出全新利賓納飲品，新的輕糖利賓納，充滿黑加侖子的鮮果味和天然好處，但是糖分就比較少，沒有人造色素、人造香味或者人造糖，他們認為這個是哇另一次突破，新的輕糖利賓納。歐化家私慶祝瑞典國慶，隆重舉行大減價大贈送，同時推出今年新款的歐洲入口傢俬，由5折起特價發售，凡購滿5000元的顧客更送名貴贈品。歐化傢俬款款吸引你，大減價大贈送更大吸引力，請快啲嚟歐化揀翻套靚傢俬同名貴贈品啦！我嘅，媽咪嘅，我嘅。哇！我嘅妈咪嘅系我嘅，我系妈咪嘅。越食越美妙，最爱十一烧。咁大部冷气折旧档，
日立小梁伴窗口式冷气机有全新旋转式压缩机，机仔细细，够冻又悭位。日立小梁伴系 very good。继续我哋嘅新闻时间，柬埔寨大选已经系点咗八成嘅选票，由西哈努克领导嘅仔所领导嘅民族团结阵线领先执政嘅柬埔寨民党最少系有7%，执政党威胁咧系会唔承认今次大选结果嘅。柬埔寨大选嘅点票工作仲未完成，不过反对派民族团结阵线已经系攞咗40.5%嘅选票。由於柬埔寨實行比例代表制，只要在一個省嗰度勝出咧，就可以攞曬全省喺議會裏面嘅席位。民族團結陣線喺幾個大省份都領先，即係有1/3嘅席位係好有機會得到嘅。執政嘅柬埔寨人民黨發言人表示咧，喺最少4个省嘅投票有唔公平嘅情況，要求重新組織選舉。而赤簡就話，如果要再投票，佢哋係會發動戰爭。西藏首府拉萨又有示威，总部设在伦敦的西藏资料网络说有3个人被捕，示威者是在昨日在八角街附近聚集，是要求西藏独立，他们随即被赶到的公安驱散。西藏的局势暂时未明朗，而新华社今早就突然报道说西藏自治区政府准备随时和流亡的达赖喇嘛谈判，条件是他要放弃西藏独立。台灣當局聽日會正式起訴4月騎劫一架中國大陸的民航客機去台灣的2个劫機者，不過就仲未知道會控告他們什麼罪名。檢察部的發言人說，這件案的司法程序全部完成之後，兩個劫機者會不會遣回去大陸，就要由制定有關政策的人來決定。南斯拉夫總統科西奇是被國會罷免職務之後，引起大規模的反政府示威。發動示威的反對派指國會今次的行動是好戰派的一場政變。周浩輝報導。在貝爾格萊德，4000多个示威者包圍國會大廈，他們是響應國會反對派塞爾維亞復興運動領袖的號召，抗議國會罷免比較溫和的總統科西奇，以及不滿一名支持總統的議員被強硬派的議員打到昏迷。示威者向防暴警察掟石，而警察就要施放催泪气体驱散群众。在双方的冲突里面，最少有大约20个人受伤，其中3个警察重伤。较早时候，南斯拉夫国会上下议院都是以大比数通过罢免总统科西奇，又指责他越权擅自执行外交政策。亦都有传闻话，被罢免的科西奇最近曾经系同军方密谋，想推翻塞尔维亚总统米洛舍维奇。不过支持总统科西奇的塞尔维亚复兴运动亦都指责米洛舍维奇在美国和联合国支持之下想独揽大权。无线电视记者周浩辉报道。而在炮火连天的波斯尼亚咧，举行一场足球友谊赛的时候，有两个炮弹射咗落去观众席，造成了接近200个人死伤的惨剧。事发在首都萨拉耶窝嗰度嘅，由停车场临时改变成为嘅足球场。回教徒趁住昨日回教节日喺度进行一场友谊赛，有200多个人喺度围观。突然间，两个炮弹就喺落喺呢度，造成最少20个人死亡，超过150个人受伤。較早時候，電台曾經警告話，塞爾維亞部隊會在會交之日的時候發動攻擊。廣東大亞灣核電廠1号机组昨日已經完成安裝核燃料的工作，核燃料一共有157个组件，由儲存水池經水下通道裝到核反應堆堆裏預定的位置。核電廠是會繼續一系列的測試，獲得中國核安全局的批准之後，預料會在今年10月、11月左右正式投產。廉政公署執行處的副處長徐家傑說，廉署是關注到新界區選民有獨特的風俗，容易在選舉的時候出現混亂，可能導致到有選舉舞弊的情況出現。徐家傑在一個午餐會之後說，廉署屬下一個工作小組一直都同憲制事務科檢討選舉條例。他說，特別在新界地區，由於選民是有獨特的風俗，例如有多個登記地址，投票之前又有集體拉票的行動，導致到投票時候容易出現混亂。廉署是會審慎地研究這些問題的，看看是不是容易導致到選舉舞弊的原因。
被判觸犯防止賄賂條例的前立法局議員梁錦豪要求擔保外出這件事，主審大法官強調在現階段案件已經是審結，他是無權批准梁錦豪擔保外出的，有關要求應該是向上訴法庭提出。而另外梁錦豪的代表律師就說是會盡快準備好文件向上訴庭提出上訴的。昨天在西貢相思灣懷疑被鯊魚咬死的男人，今天被法醫官看過之後證實他身上的傷口和一般被鯊魚咬的傷口是吻合。至於出事的海灘，今早是沒有人去游藻水，但是就有人專程去看鯊魚。吳曉東報導。清晨六點鐘，西貢相思灣這裡再見不到有人來游藻水和釣魚，不過就多了一班人，他們一心想等鯊魚出現。看看是不是真的有鯊魚在這裡，經常看戲見得多，未見過真的。在這裡的村民就仍然對昨天懷疑鯊魚咬死人的事件議論紛紛。這個村民說以前也見過鯊魚在附近的水域出現，有些還很大條。出現過很大條，大過一隻艇都有見過。由於相思灣這裡並不是政府公布的公眾泳灘，所以即使昨天發生過懷疑鯊魚咬死人的事件之後，我們今天所見這裡並沒有任何的警告牌或者紅旗。區域市政署說他們一向不鼓勵市民去這些不屬於他們管轄的地方游水，不過西貢海一帶8個公眾泳灘今天仍然豎起鯊魚旗，當地的救生員都打醒12分精神留意有沒有鯊魚的蹤跡。而兩年前發生過鯊魚咬死人的銀線灣就仍然有人游水，但是就不敢游得太远。无线电视记者吴晓东报道。保安司欧士培话，暂时系冇收到泰国当局要求香港警方协助调查泰国开达玩具厂嘅火警。欧士培下昼喺立法局话咧，类似泰国开达玩具厂嘅火警系极之少机会会喺香港发生嘅，因为香港嘅防火设备同埋执行情况都比东南亚地区完善，过往火灾死伤人数都系比其他大城市低嘅。他又說就算工廠由外國人擁有都要負法律的責任，這方面香港亦都沒有法律的漏洞。現在消防處是要求了泰國當局完成調查之後支回香港的消防處。政府較早時因為受到公眾的壓力而暫緩拍賣500萬支充公回來的香煙，現在決定在明天拍賣。李慧娟報導。政府估計明日的拍賣會為庫房帶來幾百萬的收入，而首席助理庫務司華賢士就說政府有義務將沒收回來的物件以最好的價錢拍賣，他們經過詳細研究後認為政策沒有需要改變。他說政府拍賣私煙不算是鼓勵吸煙，因為香港每年出口的香煙就有900億支那麼多，遠遠超過所拍賣的500萬支。但是立法局議員梁志雄就認為政府這樣是雙重標準的做法。在一方面政府就是說在香港推行吸煙危害健康，而政府是勁力極力在香港推行的 反吸煙的運動，但是第二方面就將香港充公這個煙賣去世界其他地方，咁係咪等於話只要香港人健康冇嘢就唔緊要啦？第啲人、第啲國家嘅人因為吸煙而出現疾病或者死亡咧，都唔關我哋事啦。咁呢？無線電視記者李慧娟報導。港府唔打算干預銀行向存入大額現金客户收手續費嘅問題，而消費者委員會就認為銀行咁做係侵害咗消費者嘅權益噶。羅玉平報導。財經事務司簡德倫在立法局答覆議員問題的時候說，銀行對存入大量現金的客戶徵收手續費是純粹商業決定，因為銀行方面是要額外的保安開支，又發現很多客戶是濫用這些服務，增加了銀行的負擔。如果銀行不收這些手續費，其他的顧客應不應該是津貼某一個數量很少嘅存户？簡德倫話：收費嘅存款只係佔銀行嘅總存款額1%左右。不過，消費者委員會嘅總幹事陳望瑞就話：現時嘅做法唔公道，銀行係應該只向經常濫用提存服務嘅少數客户收手續費。現時有啲銀行喺客户存10,000元嘅現金就收手續費，係影響咗消費者嘅權益。消費者委員會就呼籲存户先同相熟嘅銀行商討減收手續費，然後先存入大量嘅現金。無線電視記者羅玉平報導。是陸家文，原來英女王伊麗莎白二世在位已經是足足40年的。是啊，咁而今日在倫敦就有隆重的儀式，其中係包括在洛德公園鳴放41響禮炮，慶祝女王登基40周年。
英女王伊丽莎白二世是在1953年六月二号登基的，仪式在西敏寺大教堂举行，由坎特伯雷大主教为她加冕，当时亦都是鸣放41响礼炮。由于当年的电视行业是刚刚起步，所以是第一次有电视直播的登基仪式。不过这40年来，传播媒介的态度明显是改变了，从50、60年代热衷于报道女王的活动，对近几年就喜欢揭露皇室人员的丑闻，而最近两年传媒的压力更加是迫使女王要同意交税。而刚发表的一项民意调查就显示，有一半人是不希望皇室浪费纳税人太多钱。代理节新闻已经报告完啦，周伟。中银信用卡轰轰烈烈六车连环奖上奖，送出六部富士名车 Impreza 同埋 Vivio， 经已整装待发。你而家申请成为中银信用卡会员，就有机会揸走靓车，仲可以即时揸走埋呢个飞碟不坐添。想开心咁叹翻餐嚟 Pizza Hut 啦！亲切嘅服务，新鲜松厚嘅 pizza， 任拣任砌嘅 salad bar， 样样都系超值享受，真系。感受谁能比上你 Pizza Hut？ 我哋听日再嚟过啦。好啊！哇！而家咁大揸清凉冰冻嘅百事，只系10元咋？只要叫一个超级至尊大批就可以叹到啦，迟咗就冇噶啦。天气报告由阿米加标特约播映，阿米加标卓越标志。1969年7月，美国太空人带住阿米加速霸型手表首次登陆月球。时至今日，高度准确的速霸型手表同样是苏联太空总署的指定选择。速霸型手表，瑞士制表大师创作。阿米加傑出手錶系列之一。各位，一度活躍的低壓槽由廣東向南移動，在清晨為本港帶來雷暴。當低壓槽經過之後，天色短暫時間轉好，但中午再次有驟雨。而由昨晚午夜直到6點為止，天文台總共有9.1毫米的雨量記錄。氣温方面就介乎在25.9度至29度，相對濕度就介乎在78%至95%之間，吹輕微至和緩的東北風。6點的温度是27度，濕度90%。一齊睇下天氣先生的預測。啊，哦。预测今晚同听日初时会有几阵局部地区性骤雨，日间部分时间会有阳光，温度会介乎25至30度，吹微风。听日会转吹和缓嘅南风，而海水温度系25度。展望星期五天气会颇为炎热同埋潮湿嘅，睇下天气图啊。一道低压槽正在引致广东沿岸天气唔稳定，再睇下各大城市嘅天气预测。北京同埋上海听日会天晴，汉城会有雨，东京就会有骤雨。澳门听日会有骤雨，广州会有雷暴，台北会落雨，马尼拉会多云，而曼谷都会有雷暴噶。新加坡、吉隆坡同埋雅加达听日会有雷暴，悉尼会天晴，而墨尔本就会有骤雨。温哥华听日会有雷暴，多伦多会天晴，纽约、三藩市同洛杉矶都会多云噶。喺欧洲方面，伦敦听日会有雷暴，巴黎会有骤雨，而法兰克福就会有雷暴。